一觉醒来，电动车牛马的天彻底塌了。9月1号，电动自行车新国标正式实施。新国标规定，为了提升续航里程，锂电池电动车的最大重量是55千克，铅酸蓄电池车型的重量是63千克。已经有城市在用电子秤来抓超标了。电池最大电压不能超过48伏，车速要求最大不超过每小时25公里。塑料材质占整车重量的比例不得超过5.5%，所以很多电动车都超标了。